兄弟们吃过吗？牛腰子，大补。敢挑战吃清水煮牛腰子吗？成功的我下20单甲鱼，说话算数。来了，兄弟，还牛腰子、猪腰子我都吃过了，还差它吗？这玩意儿不就是骚点腥点吗？我就喜欢骚的。这腰子咋这么大呀，兄弟们？看似是一个，你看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好多小块块。难怪那个牛那么力气大。兄弟们吃过吗？牛腰子，大补。好了，清水煮了一下。高端的食物往往都只需要简单的烹饪方式。不过咱煮一下变这么小去了，伸缩挺强的呀。口感不错啊，有嚼劲儿。兄弟们，大补。哎呦我的妈！没有问题，小问题啊。这不是马上清明了吗？还有2天啊，有点想我奶奶了。是的。你看，凡事都需要适应的过程啊。没事了。啊，猪腰子都吃过了，这好东西就是需要慢点啊，慢慢品尝。兄弟，你是真敢说啊！20单甲鱼，还说话算话。今天我必须把它拿下啊！想看你笑，想和你闹，想拥你入我怀抱。上一秒红着脸在争吵，下一秒转身就能和好。不怕你哭，不怕你适应因为你是一个漫长的过程。一双眼睛追着你乱跑，一颗好东西啊！大补。这每逢佳节啊，倍思亲啊！今天有点矫情了。这钱不挣了。